基本手型、手法、步型、步法、腿法、身法介绍。一、掌型包括推掌、穿掌、交掌、脚掌、踢掌、探掌、撩掌、撞掌。推掌掌型，掌心向前，虎口撑圆，食指朝上，稍有外倾，中指、无名指、小指肌肉放松，掌心较空，腕部蹬力，着力点为前掌，向前推力。穿掌掌型，掌心向上，四指有并拢的趋势，小指上翻，小臂外旋，虎口半圆，有果力，食指竖置于小臂，着力点为拇指外侧及小臂，主要是用于穿掌。交掌掌型，四指并拢，掌心向上，拇指外翻，虎口半圆，着力点为小指一侧的侧掌，主要用于交击。脚掌掌型，四指并拢，拇指相上，并含于掌心，与掌心有一指之间隙，发力方向由下向前上方挑力，着力点拇指一侧的侧掌。踢掌掌型，五指自然分开，脚趾相下，发力方向是自上而下，化弧而臂力，着力点为脚趾侧的侧掌。探掌掌型，四指直伸，掌心内含，拇指自然下垂，腕部挺直，一般是自侧腰向前探出，着力点是四个手指的指尖。撩掌掌型，四指并拢，虎口半圆，掌是自下发出，向上方画弧撩掌，着力点为掌心。撞掌掌型，四指自然分开，虎口撑圆，掌心要空，腕部蹬力，掌心发力，着力点为掌心。八种主要步型介绍。一、扣步，半扣步、扣步、过扣步。半扣步是两脚位置呈九十度，后脚的脚尖对准前脚的中间，称为丁字形，两膝相顶，两脚距离根据膝部之曲度而定，一般是在回身时采用。扣步，两脚位置呈九十到一百三十五度之间，后脚尖对准前脚的脚后跟，两膝相顶，两脚距离要根据膝部的曲度而定，一般用于回身发力时采用。过扣步，两脚位置呈一百三十五度到一百八十度，两脚尖的距离根据膝部的曲度而定，两膝相顶，一般用于转体大于一百八十度时采用。二、百步、半百步、百步、过百步。半百步，两脚形成九十度丁字形，前脚后跟对准后脚的中心，步距要大，前腿挺直，重心偏于后脚，一般是转体一百八十度时采用。百步，两脚形成九十度到一百三十五度之间，前腿外摆，步距要大，前腿挺直，重心偏于后脚，一般转体一百八十度到二百七十度时采用。过百步，前脚尽量外摆，两脚形成一百三十五度到一百八十度之间，重心与两脚之间，一般转体大于二百七十度时采用。三、扑步，后脚位于横向或稍有外摆，前脚脚尖稍有内合，两脚掌与地面着实，脚趾抓地，重心先于后脚，前腿挺直，一般在缩身或进攻时采用。四、马步，两脚尖向前，两脚平行，前脚掌与地面着实，身体下沉，重心位于两脚之间。五、弓步，
前脚向前稍向里合，后脚尖向前斜45度左右，前脚掌着地，前腿弓起，小腿与地面垂直，后腿挺直，重心偏于前腿。六，踢步。一只脚的前脚掌与地面着实，另一只脚提起脚跟，脚尖点地，重心位于直角。一，直步。两脚尖向前，两脚掌成一条直线，一般在连续前进时采用。八，礼合步。前脚尖礼合45度左右，后脚尖向前，两腿稍有弯曲，一般是在向前发力，并且同时准备向后转体时采用。八种掌法介绍。一，推掌。二，穿掌。三，交掌。四，脚掌。五，踢掌。六，探掌。七，撩掌。八，撞掌。基本步伐。